你撒的谎，敢告诉你爸妈吗？喂，哎，妈，我接个电话，你去开一下门吧。爹地啊，少看手机对眼睛不好。来啦！哎，你好，这是于小姐明天酒会的礼服，麻烦本人来签收一下。本人签收，酒会？这是学校的酒会，对吧，庄教授？虞美人，微博出那么大事，你不能当缩头乌。为什么瞪我？我也很无辜的。要不是你选了这个时候来，还嚷嚷了那么大声，现在能是这个局面吗？我这不是替你亲姐妹着急吗？而且礼服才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，好吧？嘘。3分钟。谁在说话？嘘，别打断庄教授。3分钟没人说话了。哇，庄教授算时间好准啊！沉默时间越久，越尴尬。随便谁说点什么吧。我来吧。你闭嘴，小美啊，你是不是要说点什么呀？那件礼服是我要在学校里公益酒会上穿的。不是吧，虞美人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你这挣扎完全是徒劳啊！你妈福尔摩斯的名号你是忘了吗？在座的都不是外人，我有什么我就直说了啊。小美，我知道你现在长大了啊，见识多了，也许在你心里我跟你爸已经过时了。可是你千不该万不该。妈，我错了，是我不该。你不该出了这么大的事儿不告诉我们。啊？唉，妈知道，你小的时候啊，因为你的长相，你受了不少苦。还给我！快点把手还给我！可是我跟你爸也挺开心的，因为这些挫折都没有把你打倒，你在别的地方找到了自信。这小美厂里一上学啊，这几个月可能就见不着人了。哎，好了好了啊，宏观视野一点儿，选择大于努力。你想啊，咱们小美考上城里的学校，这是件多大的好事！是啊。哎呀，这城里就是开销大，你说咱们钱攒的都够开个民宿了，这一下子又得辛苦几年。这算什么？我告诉你，用不了2年，我就让你把这民宿开起来。是，肯定行。后来呀，你也争气，学习上从来没让我们操过心。就是呢，在家的时间越来越少了。哎，你们小点声啊！小美，哎，这马上要毕业了，就回来了吧？这民宿我们刚装好，你也回来住住啊？啊？不回来了？哦，是吗？哎呦，那是好事儿啊！哎，小美留校了啊！真的？哎，太好了！哎，让我说2句。小美，哎，你以后可就是于老师了。哎呀，还是我姐厉害。可是我们听到你的好消息呀，我跟你爸别提有多高兴了。阿姨，叔叔，其实这事儿吧，怪我。是我非得拉着美人让她跟我一起创业，跟你没关系。
是我不敢说，怕你们生气。读了那么多年的书，我实在不知道怎么说出口。我们是生气，我们气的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有事儿都不愿意告诉我们了。是啊，小梅啊，知道你当博主啊，我跟你妈其实还挺开心的。你们早就知道啦。你跟小庄啊，第一次到清水村，我们就知道啦。妈，你这就是在破案，怀疑我。我破什么案呀？哎呦，我昨天我就搞明白了，这些啊都是王秀梅的亲家，不知道从哪里瞎听来，其实就是嫉妒你啊。我把他们全都屏蔽了，我还跟桂兰说了，以后这些事儿啊不要说给我听。行了，你怎么了？想什么呢？美人鱼有大长腿，什么意思啊？村里早就通网了，你自己上微博查去。美人鱼，大长腿。哎呦，阿姨真厉害，不愧是冯尔摩斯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不就是注册个微博吗？啊，小意思，3个小时搞定它。是，不要太简单啊！哎呦，你妈的，在村里面就问了10几个人吧，啊，就差揪着村口那个看门的李大爷的小孙子，他这个呀，你爸有时候皮会紧。谢谢你帮我松松啊。我们啊，就是希望你开心，看着你这么辛苦，又是骗我们在学校工作，又是骗我们找男朋友了，不都是为了让我们放心吗？啊，其实我们也在反省。是不是我们给的压力太大了？阿姨，男朋友不是骗你们的。阿姨早就知道了。阿姨看你平时对她那么好啊，而且放弃了国外的好机会回国啊，我都记在心里呢。妈，你怎么连这个都知道？你别看了，就这点事还需要人证吗？你别忘了，你妈可是冯尔摩斯。嗨，还不是因为你前几天给个什么季点赞了吗？哎呀 ，Green Seeker 啊，我点进去一看，全讲的是植物，那肯定是小庄。小庄啊，阿姨认真的查了，不过呢，阿姨也想给你提个意见，就是这个名字有点儿绿。这个不吉利。妈，你怎么还视奸我微博点赞啊？什么视奸啊？我可是关注了的。哎，你妈还起了个洋名，这叫什么来着？给小美看看。呀，看看，啊，看到了没有？哎，怎么样？哦，吹写音 NY， 真洋气阿姨，真洋气。有那个电视剧女主的感觉。NY， 你什么时候还去纽约了吗？什么纽约呀 ？NY 农农1万元，我不天天在农园吗？除了我还能是谁呀？哎呀，我注册微博的时候啊，王秀梅家的二丫就告诉我，有大事儿看热搜。小梅，你昨天上了3个热搜。妈知道你一定是出大事了，所以我就赶紧赶过来了。你说你出了这么大事，我不得陪在你身边，陪你渡过难关吗？哎呀，你说微博上这些人多缺德啊！也不认识你，凭什么这么骂你？我跟他们说，他们还不理我。妈，网上说什么的都有，你放心，我也不会往心里去的，你不要多想了。小梅啊。就想让你知道，你是当老师也好，还是当美妆博主也好，我跟你爸都会在身边默默的陪着你，支持你啊！你是爸爸妈妈的骄傲。啊，傻丫头。
好手点了吗？我爸妈跟我来这一出，我是真没想到。不过一把年纪还能被爸爸妈妈保护的感觉真好。什么热搜、差评、公益酒会，都见鬼去吧！那公益酒会真不去了？当然不去，要去你去。我去你就去啊？所有品牌爸爸都撤了，我去，除了丢人现眼，没别的好处。想什么呢？在想怎么还没开花。这是山茶吧？离花期还有好几个月呢。你个学植物的，怎么连这个都不知道啊？有意思。你看这山茶，虽然还没有开花，但是姿态也好看。当然啊，好花不怕晚嘛。你怎么？编剧也编不出这么偷懒的巧合吧？让我看看装蒜的在干嘛。奇怪，人去哪了？这是这股力量看似负面，实则引导你去完成你的天命。它能淬炼你的精神，砥砺你的愿力，因为这是这个星球上最伟大的真理。虞美人，罂粟壳，开得大明大方，美得毫无保留，却又可入药，有镇咳、止泻、镇痛、镇静的气象，是我最爱的花。什么情况？这是官宣吗？怎么可能？这大不是人间烟火，应该就是纯科普植物吧？科普植物用得着转他的微博？我看八成是被盗号了。不像，我看是季大签了营销公司，这是要给美人鱼洗白呢。天哪！没想到白月光季大也沦陷了，取关取关！同志们，镇定！现在还没有实锤，我们不能自乱阵脚，前方保护季大。谢谢你。你这样太冲动了。库伯勒罗斯模型其实是一个备受质疑的理论，理论并不是建立在数据之上，而是简单根据受访者的描述得出，而且这个理论最初只是用来解释对临终病人的心理状态，不适合扩大到日常对打击的认知。不靠谱的理论用得这么起劲，这位教授治学也太不严谨了吧？所以，最后一个阶段，你可以不必接受，而是选择改变。夏芝姐，夏芝姐好，夏芝姐好，你这个衣服真漂亮。今天的名单你看了吗？怎么了？虞美人也在。真的假的？这都闹成这样了，他还敢来？你看到了吗？
季大转发了虞美人的微博，像是表白呀。对着虞美人那张脸，他得表白得下去。估计啊，他是想借着季大来洗白呢。毕竟季大全网无黑点呀。从此，虞美人就是他最大的污点了。哎，你说这虞美人有什么好的呀？这季大到底看上她什么呀？总有我们不知道的本事。那我还真想知道一下。夏之姐，一个过气博主也值得你们议论。嗯。尊敬的各位来宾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公益宴会。到现在还没有新消息，他应该是不会来。这么多年，怂样一点没变，只是可惜了我那条裙子了。我们不 Q 流程，哪位小哥哥小姐姐想要先上来介绍展示自己的义卖品的话呢，就可以先来到舞台上。有哪位先来？举手告诉我。我先来。好的，有请这位小姐来到舞台上展示你的义卖品，欢迎你。大家好，非常感谢主办方能给我这样一个和大家坦诚相见的机会。我必须先得做个自我介绍，否则在座的各位可能没人可以认得出我来。我叫虞美人，花名美人鱼有大长腿。幸亏之前没有取名叫美人鱼有大眼睛，否则今天自我介绍的时候就更对不起各位了。首先在这里，我想非常认真的澄清一下，我真的没有整容。如果整了容还像我现在这样，我可能就应该要去找整容医院索赔了吧。不至于，挺好看的。有些人说是我在制造外貌焦虑。说实话，我本人就是外貌焦虑的受害者。但是当我发现掌握了化妆的技巧就能消除这一切焦虑的时候，我选择把它分享出来，希望那些和我有同样问题的人可以更加自信一些。在当时我是这么想的，但现在想来我也错了。但错不在化妆，错在我误把化妆当成了对抗焦虑的武器。其实真正的武器应该是无惧焦虑和审视的自由。我很开心，因为我现在已经拥有它了。大家应该都知道，这几天我上了个没花钱的热搜，不管是谁替我花的钱，在这里我先谢谢他了。正是因为这位好心人，才能让我在淡出博主圈之后，一下子又吸引了这么多关注，能让我有机会站在这里，能让各位有好奇和耐心听我接下来讲关于保护地义卖的事。